嗨嗨，我是代班大姐姐。这部影片是以测试服环境录制，一切内容以游戏时装之后为准。全球锦标赛年度总冠军赛的三天爆肝直播完美结束啦！首先要感谢大家对直播的支持，也祝大家都能如愿的抽中自己想要的直播抽奖好礼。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新的英雄造型。如果你有关注前几天决赛直播的话，应该都已经看到那个新的造型了吧？听乌龟说，这是大家期待已久的英雄新造型。接下来我们把现场交给测试服里的乌龟，让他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新造型吧。好的，谢谢代班大姐姐。在一连串的海盗造型之后，下一个推出的新英雄造型就是小王的造型了。大家期待已久的小王，他终于要有自己的新造型了。那我们赶快来看看他的这个新造型叫做什么名称吧。答案揭晓，他叫做凛冬勇者啊。这个凛冬勇者的造型，手上原本拿着的这只矛变成了很像是我在直播的时候说这很像是一把水果叉嘛。那他手上原本的木头盾牌倒是改成了一个像是稻草做的盾牌，好像是越改越挡不了敌人攻击的感觉了，也有一点像是这个真龙的盖子啊。我看到有一些网友已经有分享了他的盾牌长得很像真龙盖子的这个梗图了。衣服则是看起来跟法师有87分像，但是它是无袖的，脸上多了一道彩妆，腰上挂着一个钩子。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进攻有没有专属的特效或者是音效吧。哦，这个进场的音效听起来好像差不多。那它在进攻的时候没有特殊的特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开技能了之后，把这个手上的神盾射出去。这个真龙的盖子射出去会不会有不一样的特效呢？我们来看看开了绝招，而射出去好像也是差不多。那接下来看一下他阵亡了之后呈现的是什么样子的样貌。面对到蛮王了，哇，这边要被砍死了。阵亡了之后，这个小王他是双手抱着头，然后单膝跪地，在这边摇头晃脑的。水果叉则是遗落在了一旁，这就是他阵亡之后的样貌。以上就是大家期待非常久的小王第一个新造型，我们把现场交还给棚内的代班大姐姐。好的，谢谢乌龟。这个大家期待已久的英雄造型你们都喜欢吗？欢迎留言跟我说哦，也欢迎大家订阅频道，才不会错过每一次的预告和直播讯息。这次的更新快报就到这边，我们下次更新见咯，拜拜。